哎呀呀呀！院子里又出现一只小鸟儿，然后身上是咖啡色的，两个翅膀是黑色的，就看着还蛮端庄优雅的。这也不知道是个什么鸟儿。对，我就感觉我们这个小区里面就是各式各样的鸟还挺多的。对，之前是一只戴胜，然后这只不知道是什么，还有一只就是长得特别大，蓝色的，也特别漂亮。对，但那只就是特别警觉，根本拍不到。然后这只我今天刚好有幸拍到了，不知道是什么鸟儿，大家有知道的可以说一下，分享一下。就这些鸟儿还都挺可爱的。对，每天就是在小区里面蹦跶来蹦跶去，蹦跶来蹦跶去，太自由了。哎呀，我觉得我也比较适合当一只小鸟儿。对，一天飞来飞去。咦，它吃了个啥？嘴巴里刚刚怎么感觉好像不是虫子，吃了个啥？